那天是你用一块红布蒙住我双眼，也蒙住了天。你问我看见了什么，我说我看见了幸福。这个感觉真让我舒服，它让我忘记我没地儿住。你问我还要去何方，我说要上你的路。看不见你也看不见路，我的手也被你攥住。你问我还在想什么，我说要让你一坐住。我感觉你不是铁，就像铁一样的强和烈。我感觉你身上有血，因为你的手是热乎乎。我感觉这不是荒野，却看不见这土地已经干裂。我感觉我要喝点水，可你的嘴将我的嘴堵住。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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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Hello， 大家好，我是果木浪子，今天我们来讲解一块红布。这首歌是崔健的一首很经典的老歌，也非常的好听。那原版呢也是用吉他来弹奏的，原版的伴奏呢也很经典，但是因为这首这个曲谱集是我给这个初学朋友做简化的，一步一步的慢慢的提升难度，能让大家在学习完初级教程之后有一个实践。所以说我把原版的这个伴奏做了一点点的简化，但是也尽量保留了原版伴奏的那种就是非常民谣非常好听的那种感觉。好，这首歌呢是用G调编配的，和原版是一样的。那男同学呢可以将变调夹夹在第三品，女同学呢可以将变调夹夹在第五品。 OK， 现在我们打开书籍，我们来看曲谱。那第一个和弦呢是G和弦，这个在前面的歌我们讲过了。第二个和弦呢是C和弦，也讲过了。第三个和弦是 AM 和弦，也讲过了。第四个和弦那就是也是一个G，其实这整首歌呢就用这三个和弦来弹的。好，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它的右手的伴奏。G 和弦呢是6432343，那六是个四分音符，也就是哒哒哒哒哒哒哒，六四三二三四三，六四三二三四三。下一个 C 和弦，5432343，五四三二三四三。 AM 5432343，五四三二三四三。回到 G 6432343。那么一弹这个伴奏，你就很容易跟原版的那种效果，这个联想起来。好，那大家一定要记住，这是我简化的这一个版本。好，接下来我们来加入弹唱的配合，来试一下。那天是你用一块红布蒙住我双眼，也蒙住了天。你问我看见了什么，我说我看见了幸福。就是这种感觉。我在示范的时候我尽量把速度放慢一点，那你在弹的时候你这个速度可能比原版稍慢一点点，你也可以根据自己的情绪来决定你要唱多快或是多慢。好，我们再来看下一句，这个感觉真让我舒服。这首歌的歌词的这个进度呢，我是把这个两段的这个主歌全给大家一起演唱了，最后再 来一遍副歌，也是为了简化的作用。大家这个跟原版演唱是不太一样的。好，我们继续往下靠，这个感觉真让我舒服。
这个感觉真让我舒服，它让我忘记我没地儿住。你问我还要去何方，我说要上你的路。接着又进入第二段，看不见你也看不见路，看不见你也看不见路，我的手也被你攥住。你问我还在想什么，我说要上你一座主。谈到这个地方呢，就会进入副歌部分。副歌部分呢，我们是用了这一个扫弦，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扫弦的节奏，是下下上上下上。这个在初级教程里面我们学过了，下下上上下上，因为它有一个连音括号，后面那个音是不弹的，只是留出它的时值，下下上上下上。如果大家没有学过，你可以这么理解，是下下上空上下上下下上空上下上下下上空上下上，你就可以找到这种节奏感。 OK， 我们看副歌。那副歌我们从这个前面一句开始，再引到副歌。那因为考虑到录制的原因，我在演唱的时候就不放开给大家演唱了。你问我还在想什么，我说要让你一做主。我感觉你不是铁，却像铁一样的强和烈。我感觉你身上有血，因为你的笑是热乎乎。我感觉这不是谎言，却看不见这土地已经干裂。我感觉我要喝点水，可你的嘴将我的嘴堵住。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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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其实我是设置的这个渐弱结束，这个大家可以连续通过这样的反复，然后用渐弱来结束。因为崔健的这个嗓音大家都很了解，特别的有自己的风格，很有个性。那么因为每个人不一定有他那样的这个嗓音条件，所以说大家在演唱的时候呢，也不一定非要刻意的去模仿他那种沙哑或是那种很摇滚的那种嗓音，还是根据自己的嗓音条件唱出自己的感觉来就可以。那配合书籍再加视频，如果大家学习中还有什么疑问，大家可以扫描屏幕下方二维码关注我们的公众号，以后我们有更多的交流。好，那让我们下一首歌再见。